歌词是那个娇娇写的。娇娇写。现在你失去爱的憧憬，不珍惜，封闭爱情。那个杨老师唱一下。哎呦，不珍惜，封闭爱情，这怎么唱？封闭。那刚好闭很高，那个闭。封闭爱情，封闭爱情。嗯，怪怪的。写词的人他不知道唱歌的痛苦。疯了爱情，哈，疯了爱情，好像比较好，爱情比较好多了，好多了。对对对，你看连露露都指责他。小参小参考啊，小参考，小参考。不缘分没有逻辑，但要忘记真不容易。这个声音太有变，就插回。在你背后怎么样？用心点感应，好有辨识度，真的，哇，一听就知道了。对，那木须龙唱的嘛。对啊，喂，哇，那个木须龙太会唱。木须龙，我现在很尴尬的是，我正在想歌名。OK， 知道了。这是第几章的？知道了，很久以前的。有一点久。这个歌还是谁？你那这歌词是那个娇娇写的。娇娇写的。然后他一直我知道，对，他一直建议我要唱这首歌。嘿，对，那朋友推荐我就尽量了。然后把亮单亮单来，一二三，好 ，OK。宪哥的歌。啊，谢谢爱你爱你。哇，爱你爱你哦，真心换绝情哦。宪哥好棒，嘿。陪你淋雨，陪你淋雨。哦，好啊，来，先唱一下好了，来，预备 ，Go。我娶你，要我陪你淋雨，我可以湿得彻底。你说浪漫雨里，我和你，我是唯一和你相依。现在你失去爱的憧憬，不珍惜。现在你是爱的憧憬，那个杨老师唱一下。哎呦，不珍惜，封闭爱情，这怎么唱？封闭。那刚好闭很高，那个闭。封闭爱情，封闭爱情。嗯，怪怪的。是怪的。什么不会？我们听就会啊。那个闭很怪，那个闭。要不然你唱一声，你试试。那个闭。现在你失去爱的憧憬，不珍惜。封闭爱情，哦，这个更怪，这个更怪，这个更怪。本来那嘴巴要闭起来，对不对？写词的人他不知道唱歌的痛苦哦，那个不好唱，你不能封闭，因为你嘴巴要开，声音要高，封闭啊，会变态。如果是直接一个，如果是封了，封了爱情，啊，封了。好像比较好，爱情比较好多了，好多了。对对对，你看连露露都指责他。小参考啊，小参考，小参考。